工具组的一个使用以及它们的一些属性选项功能。OK， 我们先打开我们的 PS 软件。那么今天所要讲的吸管工具呢，它的一个用途是干嘛呢？给大家就是说先了解一下，在我们做设计这一行，经常会用到一些配色、颜色这一块。那么对于别人就是说一些色彩搭配，我们想要对这个颜色而进行一个采集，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到我们的吸管工具。在我们的 PS 当中呢，我们的吸管工具它是位于这个我们的第6一个工具。那么像吸管一样的标志，那么我们现在可以点击就是选中它，这边呢可以看到它一个吸管工具，我们的 3D 材质吸管工具，我们的还有颜色取样器工具以及下面的一些标识。那么在这一块呢，我先导入一张我们的一些有颜色的照片。好，现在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所看到的呢，我选中了这一个我们的吸管工具，这个时候我的鼠标光标它就变成了这个吸管的样。那么现在我去点选，对吧？我直接去在我想要的一个颜色范围，比如说这个紫色，我去进行一个点选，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我的这个前景色的色板它是发生了变化那这个时候我再去进行一个点选，它是不是就是说当我去点选的时候，它的这一块前景色色板它是进行了一个保留。那么现在呢，我们点击前景色那么呢，刚刚我们选取了一个颜色信息，这边也可以看到它的一个 RGB 的一个数值。那么现在呢，我去继续在我的图片当中去进行一个点选，那么这个时候它会有一个新的，对吧？一个当前的，就是说，现在我再去进行点选，它会不停的有一个相对应的发生变化。好，我们这边如果说就是说选好之后点击确定，好，这边呢我们这个实色器前景色这一块就是保留了我刚刚确定的一个部分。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吸管工具直接吸取颜色的一个方式。那么让我们就是说选中吸管工具之后按住，这个时候来大家说我们一起按住我们的是吧？按住我们的鼠标左键的时候，这个时候怎么样？它会出来这样的一个圆环，也就是一个色环。那么这个色环大家可以看到它是有2个颜色，上面这个颜色是我们现在大家看到上面这个黄色，它是指的什么？指的是我们现在吸取到的一个颜色，就是说当前最新这个颜色。那么下面这个紫色大家可以看到它是我们就是说当前就是我们上一次吸取到的一个颜色进行了一个保留。比如说好，现在给大家就说仔细的演示遍，现在我是吸取的这个红色，对吧？我吸取的是红色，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再去吸取这个紫色，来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现在吸取的紫色就是说上面它是我们当前的一个颜色，下面就是我们刚刚就是上一步吸取的这个红色。好，这样是为了做一个对比。好，这是我们的一个吸管工具色环的一个使用。那在上面这一排呢，我们的吸管工具它有一些相对应的属性。首先第一个取样大小，因为和我们之前的那个之前的大家讲过的一个取样大小，我们之前讲的一些魔棒工具还有我们的套手工具都有一个取样大小。那么在这边它们的用法是一样的，也是对一个取样的范围进行一个大小的去选择。那么这边呢，我们选择取样点，它就会只对我们当前这个我们的光标所在一个地方进行一个选择。那么当我去选择3×3，这么都是对我们的在我们的光标所处的3个像素区域内进行选择。好，下面以此类推，我们就选择我们的取样点就好了。好，后面的这个样本是什么意思呢？后面这个样本所有图层、当前图层，那么这些选项它有什么样的含义呢？好，我现在去就是说多建几个图层，为了方便大家就是说可以看得清楚一点。好，我去选择一个黑色我现在去填充一个黑色。好，那么我再去信息键一个，再去填充一个白色。这个时候呢，我有3个这样的一个图层。那么现在如果说我去选择第一个当前图层，对吧？我去选择当前图层的时候，那么不管我现在画面当中，对不对？我现在画面上面呈现的是一个白色这样的情况。好，我现在这个样本呢，它是选择了当前图层。来，我现在去进行画面当中一个选择。这个时候大家会发现怎么
在白色这个图层上面它会有各种各样的颜色呢？这是因为我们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右边这个图层这边我们选中的是这个花花的图层，对吧？那么但是呢我们现在呈现出来是白色，就是因为这个选项它的一个功能，也就是说选中当前图层。那么在这一块不管我是选中哪一个图层，是吧？我都会对它进行一个选择，也就是说它不会受到我们现在画面当中的一个影响。好，那么以及再看到我们的所有图层，那么所有图层大家来看到，我现在去选择，咦，它是不是都是一个颜色，一个白色，对吧？它是一个白色，可以看到这样能看清楚吧？它是属于一个白色。那么现在呢，我们选中了是不是最下面这个花花的图层？那么它现在却吸取到的是只是全部都是白色。这就是因为我们选中了所有图层，就是说不管我们选中的是哪一个图层，不管是选中的黑色还是怎么样，它只会对我们这个最顶上的这个图层，也就是画面当中呈现出来这个图层，对它进行一个取样。那么以及这一个就是说，当前和下方的图层，那么这个它和我们的刚刚前面讲的这个当前图层是一样的用法，也就是说，它就只会吸取到当前我选中这个图层。那么现在大家可以发现，我当前选中这个图层是什么？是黑色，对吧？那么它就只会对黑色进行一个识别。好，那么以及下面这几个选项用法都是一样的，我就不进行一个重复的讲解。那么我们一般选用默认情况下我们的当前图层就好了。好，后面这个显示取样环，那么这个就是现在这个就是这个就是大家所看到这个色环。好，那么这一个呢，如果说我不去勾选它的话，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它就没有一个选择，没有一个色环。那么同时它也是可以吸取颜色的，可以看到右边这个颜色面板这一块，它是在不断的进行一个变化。那么我们一般把它选用，我们可以方便我们对比这样的情况。好，这个是我们吸管工具的使用。那么接着还有一个什么？还有一个 3D 材质的吸管使用。那么这个主要是可以吸取我们的 3D 图上的一些纹理材质，以及可以查看和就是说编辑一些 3D 彩理一些的纹理。那么这个我们一般用在的是 3D 的图上，和我们的吸管工具是一样的用法，直接吸取就好了。好，接着下面这个是我们的颜色取样器的一个工具。那么这个工具呢和我们的吸管工具也是一样。好，我们现在说当我们去我们去选择取样其中一块颜色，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是选中这个取样工具，我现在去选择这一块颜色，大家看到它会跳出这样的一个信息窗口。那么这个是我们的颜色信息 RGB 它的一个数值。那么这里就很精确的计算出我现在选中的一个颜色的数值。那么当我再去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光标数值1，对吧？好，我现在再去点击一个数值就是我们的数值这边它也会同样出来，再去点击，我可以点击多少个呢？我可以选择取样我可以最多选择取样10个就不可以了最大数目是10。好，在这边如果说我们想要对其中的一个取样点进行一个删除的话，那么按住我键盘上的 L 键的时候，大家来去靠近这个时候怎么样？这个时候它是有一个剪刀，对吧？它会我的鼠标右下角它是出现了一个剪刀这样的一个标志，然后直接点击，它就已经这一点它就被已经清除掉了。好，我们也同时也是可以再进行按住我们的 Alt 键对它进行一个清除。那么这个时候呢要选中它这个下方，它会出现一个剪刀，它才可以删除。好，这边呢如果说大家想要就是全部清除直接点击我们这个清除全部，这个时候就已经没有了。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就是说颜色取样的一个使用。好，我们今天所有的课程就讲到这边，希望大家可以全部的掌握到。我们下节课再见，拜拜。